看哈，这个刘梦俊哈，刘梦俊的问题是讲到有关于伊的这韩国草哈，伊的草皮面顶呢有生一个蒲公英甲雷公草，是不是有专用的除草剂？阿要安怎使用？嘿，使用。哎，这个你那是这种药吼，算专门是伫咱。啊，这个草皮韩国草这种哈、哦，那么这一般来讲的免树龙、百树龙这种哈、哦，你去有去敢问啦哈，就是讲免树龙、百树龙这同一类的一个这个啊、这种草药啊哈，伊专门是对这个阔叶性的这个杂草哈、哦、啊，有一个真还蛮大的以这种。很大的一个这个杀伤力啦吼，啊，但是呢，啊，这是一个选择性的这个杀草剂吼，这一般来讲，对咱这个减效的这个部分呢，啊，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影响吼，所以呢，过来这个免树龙、百树龙吼，佮对着这种一个叫吼，算土香，哇，土香啊。相附子啊，吼，土香呢，伊也去转这碗那会晒，吼，所以呢，也特别的是这个所在，所以你也是韩国草的这個草皮哈，你也当小注意，但是你袂使挂草哈，你草挂落，你甲转，诶，草会小诶，小我是点啊，加正歹，你应该是先转草药啊了，吼，转草药啊了，啊，然后你卡去挂草。啊，挂草过是规规工啊，了呢啊，这药都好，所以这只只跨药啊，这吼啊，这种一般来讲啊，吼，这对这个拢有很好的这个啊，这杀草的这个效果，但是就是讲。水抓袂水死吼，迄条啊慢慢安尼吼，所以应该是安尼即个应用的一个方式吼，即滴即个部分吼，即一般即、這个用吼。反正你多数的这农药店吼，你小问者免树龙、百树龙，一般拢有啦吼。这但是你唔通提起转木瓜吼，比如讲你木瓜长，你若甲转落，你就昏去啊吼。这你边啊甲撸撸的不要紧吼，但是呢，可能专门针对着这个啊。真的要来个看吼，就讲韩国草的这個草皮哈啊，你得用这个免树龙还是百树龙吼，这物件呢啊，这应该得当来个这处理掉，吼，这提供给你做参考哈，嗯。